这一家是道地的伊朗人开的餐厅，然后是否回教徒，就是完全没有猪肉的哦。这边呢是把肉吃到饱，那我们就来吃看看，来看桑可到底今天能够吃几盘，吃多少？走吧。今天来到位于台北市大都市代的1001夜厨房，那基本上来讲，他们是吃到饱的。假日时段的话是早上的10点半到1点半，那晚上的话是5点半到7点半，有105分钟的吃饭时间。因为是没有场次限制的，一定要记得打电话预约才会有位置哦。你们就可以看到这一个签证的认证，代表他们是回教徒的餐厅，所以是不提供猪肉的。看一下他们的装饰非常的漂亮，每一个饰品都是老板从伊朗带回来的哦。还有这个波斯的地毯，我们有抽奖活动，那要详细继续看下去桑可的影片，才会知道要怎么去进行哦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他们的餐点吧，走。这边所有的餐点这样关起来，其实非常的卫生。那么看一下他们的菜色，腌菜的牛肉口味。石榴酱核桃炖牛肉，这是炖鸡，下面这个是牛肉炖扁茄子，花饭，鸡肉带面，它的鸡架非常的特别，是有点偏深绿色的。这是香料饭，这是蔬菜饭，今天吃鲑鱼跟炸鱼油，炭烤牛绞肉，当炖牛腱，这种炖小牛。我看你是眼瞎了吧？炖小羊膝。小羊膝也很酷哎，然后这是羊肉炖什锦蔬菜，鸡翅尾啦，所谓的炭烤鸡脚肉，还有附那个伊朗辣椒，感觉就很厉害，老板是伊朗人，来吃看看。番红花烤鸡腿肉，番红花哎，那有听过番红花烤鸡腿肉吗？我觉得蛮酷的。哎，这哇，中间还有一颗蛋。是一颗蛋嘛？对，是一颗咸蛋黄。然后这个是焖烧茄子，重点来了，大家，居然有吃法耶！建议淋上优格，略微搅拌后食用为传统的伊朗式吃法，果然是伊朗的料理啊！在吃完1到2年的中东料理之后，可以来尝看中间这甜点，非常特别的是，一样有番红花的甜品，在这里可以吃到各式各样的番红花制作的食物哦。这种绵密布朗希拉什么起司沙拉，烤饼，介绍了那么多中东美食，我们来直击一下厨房，来看一下阿妹怎么烤牛肉吧。鸡肉，来烤鸡肉啊，右边那个是鸡肉，这个是焦鸡肉，焦羊肉，然后呢，这个是鸡肉优格，对，鸡肉优格是我们的现在有的菜。老板亲自下厨哦，对各位观众，这个，哇哦，看起来就很好吃。当然好吃，你看。好吃。我们的羊肉应该是在欧洲来的，是牧羊，所以呢没有味道，没有羊腥味，没有了。那会再另外加什么香料粉之类的吗？哪一个？香料调味，当然了，都是不一样的，我们在伊朗带过来的，对，不一样，还可以说哦，大家要不能说哦，大家不可以说哦。牧羊就好，我还来吃羊肉。烤差不多，我们就来准备吃饭喽。来吃看看当地的中东料理，来吃伊朗料理，是完全否回教徒，所以是没有那个猪肉的哦。可以来吃羊肉是非常特别的，尤其是刚刚大家看到那个烤牛绞肉、鸡绞肉跟羊绞肉，非常厉害，我们来吃看看。这真的超级好吃。那这个呢是番红花菜。这不太知道番红花的味道是什么，就是没吃过番红花，特别好，然后是青酱的蛋液。很好吃，它那个青酱的香味啊，就是跟外面比起来，它的味道就是比较深色的绿色，然后看起来比较深色。
这种牛肉，试尝看，伊朗牛肉，其实这样很好吃哎。下，刚刚店员跟我说，这个咸的非常特别，咸的优格，咸的优格。你想清楚了再说。没有到很咸，它的优格味稀稀的，然后不会很浓稠。真的好喝，很特别，煎鲑鱼，香味很重，而且有点柠檬味，好吃的。就像这种前面吃比较腻的东西，再吃点，还有柠檬香，好吃哦。这是羊角肉，羊角肉就是刚刚大家看到老板在一口，没有羊骚味。我认真说，老板说的没有羊骚味，这个没羊骚味。加一点这个伊朗大椒，看到这个伊朗大椒，很好吃。还有香菜。辣椒，这个肉这个辣椒怎么那么好吃啊？辣很香。这个是膝盖，羊膝盖。看看香草红茶吧，第一次喝下去的感觉让人家怎么说呢？就是很不可思议，那个味道，第一次喝的人可能没办法接受，但是再多喝几次就觉得非常的顺口。这个也是中华开的炖牛肉，香料炖牛肉，伊朗口味。而且你加那个辣炖牛肉好吃，然后加那个伊朗辣椒菜，好吃的。我看你是吃到头晕了吧？香草，哇！我刚拿了满满的辣椒。我刚刚总共拿了3盘，这个是茄子，茄子。这个茄子，味道很特别。这一口有一点超乎我自己想象，但是这一口之后吃，就有点那种香味，然后蛮顺口的香料味。如果喜欢吃茄子的人，可以试看这道，这个优格炖茄子，对。豆酱，然后炖牛肉，好吃很爽。中东凉菜牛肉，对，中东那边才有。它那个肉，牛肉有点像是牛绞肉的味道。吃完，这边还有点辣椒跟芸豆，芸豆好好吃哦。吃完了，真的蛮饱的。今天只要每一轮7点，其实就跟上次差不多吃3碗牛肉，已经很饱了。这个。披萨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羊肉，然后加了一点点伊朗的啾啾。我就想离你远点，烦人。它那个确实非常的香浓，很好吃，吃真的很饱。对我来讲，印象很深刻就是膝盖，还有伊朗辣椒，伊朗辣椒真的好吃。然后再就是老板的烤肉，然后那个烤
咸吃，那个肉真的还不错，鹰嘴豆炖肉、炖牛肉也很好吃，它的那种炖牛肉部分都是还不错，整体来讲蛮推这一家的。庆明夜餐厅，中东料理的餐厅，那老板其实让人又很亲切又很可爱。那这一集就先这样，希望你们喜欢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啊，等等，我忘了说一下，有个小抽奖东西是店家老板特别提供给大家的哦，就来看一下。谢谢。超漂亮的。每个2个礼拜有一个。2个礼拜。一个，就是送大家。对啊。不逼 IG 留言。用 IG 对呀。一个就好了，在上面留言就可以抽这个超级精美的地毯哦。而且老板说这个一片要价是16000，16000，哇！大家是不是来抽一下？详细资讯商可已经放在影片下方喽。这个我的秘密，现场推荐一定要吃看看。